我现在位于这个我们中立的老街西，各位可以看到哈，老街西现在是变个什么样子？现在传来的就是阵阵扑鼻的恶臭。最重要一点，让我们看一下哈，你看看这些死掉的鱼，就翻白肚的啊，这个都是一整片都是，这些一整片都是，这些都是，还有你看。到连桥底下那些都是翻白肚的哈，这些都是死掉的鱼，这些都是鱼，都是翻白肚的鱼。我想请问一下哈，这个我们桃园的市长郑文灿，你平常在做什么？只是剪彩、跑行程、剪彩、作秀，但是看看我们攸关我们龙潭、平镇。整个贯穿关西、龙潭、平镇、中立的这个老街溪，却是脏成这样，连鱼都死了。你看这白鹭鸶，我看也是不久将来了。你看这个生态严重的破坏，严重的脏污。但是桃园市长为什么这5年了，第二任已经5年了，为什么都没有看过他整治我们的这个老街溪？真的让人家觉得可悲，也很可怕。你看，连鱼都生存不下去的生态，你看看有多么严重。这整个桃园县南区的这些南桃园的这些乡镇市的我们的老百姓，真的要让你们看看我们的老街溪污染到什么程度。这一大片都是死鱼，这些都是翻肚的鱼。包含桥下，你看那些白白的点，都是死掉的鱼。我们可以看清楚一点，这些都是鱼。你看那个水有多么的肮脏！我现在站在这边是扑鼻的恶臭，这些都是死鱼，看一下，太可怕了吧！郑文灿，你看到了吗？你看到了吗？给各位看一下哈，见证一下。我们身为老百姓能够受得了这样子的污染吗？这个生态也能够经得起这样子的污染吗？全部中毒死亡，太夸张了。嗨，大家好，我是二哥 ，Hello， 今天是2月7号，现在温度14度，哇，有一点冷，但是我今天又回到了这个老街溪，我要再来看一下这个老街溪有多么的污染跟脏污。那我上一次来拍摄很多老街溪的死鱼啊，跟这些污染的环境，是在过年前距离今天大概1个月不到。那这几天因为下一点雨，那河床上比较多了一些水，那我要让大家看一下这个水有多么的脏污。然后事隔不到1个月，我要让大家知道，这个不但是河床上死了这么多鱼，那甚至连水都是非常的淤泥，这个如同是这个墨汁一样的脏。这个就是所谓民进党执政党所谓的第1名的市长所整治下的老街溪。所以我今天是2月7号，109年2月7号，我又再度来让大家看得更清楚。让大家比较一下高雄市长韩国瑜上任1年多，把爱河整顿得很用心，但是他却被有心人士所谓的要罢韩。但是我们这个号称第1名的市长郑文灿所整治的这个老街溪是什么个样子？我要大家很清楚的做比较。OK， 那我们现在一起来去看。OK，Go。我现在一样站在这个老街溪哈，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老街溪哈，混浊的程度有多么的脏。今天的天气只有14度，我还是依旧来到这个老街溪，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的老街溪的这个。我们可以看到这个颜色，简直已经就是泥沼，就是泥沼的颜色，就是整个是混浊的淤泥的颜色。来，我还看到，你看，这个是一个
漂流的一条死掉的鱼，仍然是有，哦，仍然你看漂流的死掉的鱼，然后我们近距离看一下这个水有多么浑浊，哦，各位看一下，这个整个是浑浊的哈，非常的浑浊，这个浑浊的程度，啊，这是一条死鱼，这个浑浊的程度简直已经是到淤泥的地步哈，它根本不是一条河，它就是一个淤泥的地步，整个都是。而且我现在一样充斥着这个恶臭，这味道真的是恶臭。我不知道这个我们桃园市政府这些相关单位，还有郑文灿市长，完全不关心这个老街溪的整条生态，脏到这种地步。好，我们在上一次来拍的时候是在年前的，大概1个月，距离现在2月7号可能1个月左右而已。我们看到一片死鱼，但是今天呢是2月7号，二哥又来这边拍。为什么今天河水比较多？是因为这2天可能下一点雨，所以说河床上面水流比较多一点。来，我们看一下，这都是死鱼。这又是有没有白白的这个点？就是一个死鱼，这是，然后塑胶袋，然后再看看这旁边，都是一些废弃物，废弃的垃圾啊，废弃物都没有人清理。来，我看看这些，我们往这边走，你看一下，已经有下过雨了，河床上的水比较多，都还能够呈现。你看这个那个是死鱼，这个白白的这一片是死，这一只也是死鱼，看一下有多么的脏污。然后看一下，这些都是垃圾，这些都是垃圾。沿着这个河旁边都是一些脏污跟垃圾。你来看一下这个水有多么的浑浊，真的，这跟墨汁没有两样，有没有？墨汁啊，我们学生写的那个写毛笔的那个墨汁，有没有？这一整大片，你看这个颜色，简直就是墨汁，我一点都不夸张。简直就墨汁。来，我放远一点，你看，这颜色整条河都像墨汁一样。我刚才讲过这条老街溪总长呢是36.7公里，那它横越了我们桃园南端的龙潭、平镇、中坜，然后到大园。那攸关的，你看4个乡镇市的这个经过的河流。也算是非常重要的河流，看看它脏污到什么个程度。来，我让大家看一下，这个就是他们所谓的第1名的市长。来，你看一下这个河流有多么的脏，这个颜色已经不是正常的一个河流。你说今天如果说河流有些是可能并不是这么清澈，我能接受，但是这个已经谈不上任何清澈，它就是一个墨汁，一点都不夸张。非常的浑浊，非常的浑浊。我们沿着这条路走下去，然后那边排出来的，从侧面排出来的一些水流，你看也是非常的脏污，那一整块，都是像墨汁一样黑，看看旁边的脏污的东西。我不懂，这个就是民进党所说的高雄这个桃园的第1名的市长。我记得这个在国民党的吴志阳任内的时候，担任我们桃园县长的时候，他有非常用心的去整治这个老街溪，
包含有一段要去开发所谓的这个洁净老街溪的这过滤的系统，但是在郑文灿接任以后，完全没有再听过。结果现在老街溪的惨状是变这样子。来，我让大家真的看一下，啊，这简直就像墨汁。然后这个白鹭鸶也病恹恹的，哦，你看看这只白鹭鸶，在这样子的一个真的脏污到这种地步的这个河川上面，这个白鹭鸶要怎么样？这些生态要怎么生存下去？然后我们来看这些浑浊的水，来这个地方，哦，有没有看到浑浊的那个这个地方？哦，我再把镜头弄，有没有看到有多么浑浊？哦，它这个浑浊的跟清澈的水混浊在一起，这个地方排出来的水是比较清澈。哦，然后进了老街溪之后，跟这浑浊的水，你看混在一起。各位看一下，不要说是我在污蔑了，好不好？哦，我们看一下啊，刚好清澈的水跟污浊的水混在一起，然后继续的流下去。我们继续看下去，这个攸关到这个龙潭、平镇、中立到大园4个乡镇市啊的老街溪河流现在是这个样子。然后我们来看看这个地方，除了脏以外，我们还可以继续看到死鱼。来看一下。啊，又是死鱼，死在这个河床上面，这个就是死鱼。哦，多么的脏！你看，鱼都生存不下去了。有没有看到死鱼？然后这个桥底下脏到简直是真的是我不敢置信啊！我真的不敢置信。你看这个泥浆啊，我想到比较贴切，就跟泥浆一样啊。这就是我们贯穿4个乡镇市的老街溪，总长36.7公里。我不知道郑文灿市长是完全不在乎这些，是因为平常老百姓都没有去注意到呢，才是他认为这个无关选票。啊，你看看我们的老街溪，我真的是感叹啊！我说真的，高雄市长韩国瑜上任以后，把爱河用心的去整顿，这么用心的去整顿，结果还有少数的这些政客，借助一些政治的操弄来罢免他。但是我们所谓的这第1名的市长郑文灿的所整治，所看到的这个老街溪却是个什么个样子？各位，你能接受吗？来，我再继续给大家看一个奇观哈。你看这一群鱼，这边是鱼哦，这黑压压这一是一群鱼，这是活的鱼。你知道它们为什么聚集在这里吗？来，一群鱼哦，也是我看也是病恹恹的了哈。有些你看，有些鱼还是甚至泛白了，身体都泛白了。哦，他们这里你看这鱼都几乎要翻肚了哈。有没有看到？这是一大群鱼。这个是一群鱼，它们既然是在这个脏污的排水孔，这个排水孔呢，就是从这个这旁边这些店家排出来的水，店家排出来的水非常也是很不干净的水，然后排到这个地方之后，然后你看聚集这么多鱼在这边，这些鱼是为什么要聚集在这里？其实它们就是几乎在这个生态的鱼里面，在这个河床里面，它已经找不到所谓的健康的这个他们自己所能够吃的这些这些微生物啦各方面的，所以他们就聚集在这个地方，去接这个肮脏的水下来，你来看这些鱼，这一群就聚集在这个地方，那你就知道这个河床是已经有脏到什么样的一个程度，连鱼都没办法在这个正常的河床里面去觅食，然后全部聚集在这个也是算是脏污的一个出水孔这个地方，然后在这个地方聚集，我们可以看有很多鱼几乎都已经快翻肚了它们也是岌岌可危的你看到没有看到没有？这只鱼你看都快翻肚了也快死了真的快死了。因为养鱼的人都懂这个鱼
已经这样子左右晃动翻肚了。你看这只鱼也是，哦，所以你看这坨鱼都是聚集在这个地方，聚集在这个肮脏污的这个排水孔，可能是为了寻找它们的食物或者是觅食。但是整条河床，你叫它们怎么觅食？脏污到这种程度，有什么可以让它们维生的东西？你告诉我。哦，真的是奇观，来看一下，一大群鱼，哦，就聚集在这个废水排放出口处。再这样下去的话，真的这些生态真的是死亡殆尽，太可怕了。你看这些鱼你看好几条，你看已经准备翻肚了，有没有？不可思议，不可思议，郑文灿，你真的是第一名了。然后我们可以看到这一只应该是白鹭鸶吧，啊，它停留在这个肮脏的出口处，肮脏水的出口处，然后看着这一群病恹恹的鱼。其实这些鱼本身就已经受到污染，然后我们再来看这一只鸟群，它又要准备吃鱼。那这样子的脏污不就是连带的去让这个大自然的生态，甚至这些动物不断的去受到污染吗？今天这个鸟吃了这些鱼，吃到肚子里面，你看这些鱼都快翻肚的鱼，有没有看到？有没有都快翻肚了？然后这个白鹭鸶又去吃它们，然后白鹭鸶自己本身可能也受到一些脏污的病菌、细菌各种带源的这样子的一个污染，这就是整个生态的大浩劫。你看这些鱼都几乎快翻肚了，那这些排出来的水，有些是油。哦，有些是煮过的，这个餐厅饮食的油，含有非常脏的油脂啊，还有各种杂质，甚至排泄物等等。然后这些生态却在这边觅食，然后活不下去的就死亡，然后这些鸟类也在吃这些脏污过的鱼，这就是我们老杰西。悲哀。来，各位看一下，这一片都是死鱼哦。我把这镜头拉近一点，你看，这个河床简直就已经是根本没办法触碰到的哦。这都是死鱼，这都是死鱼。看看有多么的可怕。这一片都是死鱼，死掉的鱼。哦，桥底下你看更多死鱼。来，我给大家看一下，桥底下这都是死鱼。哦，各位那个，来，我跟各位讲一下哦，像这个都是死鱼，死鱼一片啊。你看一下，我们看仔细一点哦，你看那个河床上。除了死鱼的底下之外，你看这样子的河流，能看吗？我想请问一下，桃园市政府郑文灿，你领军的这个环保局单位各单位，你们是干嘛？你们是完全不在乎吗？你看一下这个浑浊度有多么可怕哦！上次来是没有下雨，现在有下雨，然后你看看这个浑浊度，这个现在正在动一下，然后大家看仔细一点。这个浑浊度，这个河流是在动的哦，在动的，但是你看它的浑浊度，完全没有办法看到河底，然后一片死鱼，就知道这有多么的可怕。这就是所谓的第一名的市长郑文灿，我不知道你是不在乎呢，才是摆明了就是不想做这些攸关我们老百姓。4个乡镇市，龙潭、平镇、中坜、大园，你看这河流这样子能够，然后这个排水孔，尤其是排水孔的这个地方有多么的脏，看一下，完全没有那个哦，完全没有所谓的。一丝丝的空间是稍微清澈的，
完全没有，完全没有。继续看下去。啊，你看这个漂流物，这个河床上面不是保特瓶嘛，就是这些废弃的垃圾啊，一堆，真的，一点都不夸张，一点都不夸张。我讲哦，真的政治啊是良心的事业，真的不要这样子搞，都是做一些有选票的事情，剪彩啊，跑行程啊，搞一些大撒钱的一些类似买票的行为一样，然后做一些表面功夫，但是这个攸关我们老百姓的这个河床是脏成这样。这老街溪哦，真的，我是1个月前来看，那时候还没有下雨，比较干，然后已经呈现一大片死鱼。现在稍微有一点点雨，我来看河床上多了一些水，我们可以从这里面看出有多么的脏污。我就顺着这一段路，这一段河床，我们这样走下来，继续观察一下，每一个角落、每一寸都是这么的肮脏。这个民进党的郑文灿，所谓的第1名的市长，甚至是民进党执政团队的所谓的一哥，我看他是信誓旦旦的，可能要选2024的所谓总统。这就是他是施政底下的老街溪，有多么的可怕。你看这些脏污，就是墨汁。我跟他讲的一点都没错，想到适当的名词，就是墨汁。这个就是民进党执政下的所谓的第1名的市长。除了河床脏，跟水质非常的乌黑，然后水面上呢漂浮着各种的漂浮物。然后其实我现在真的是传来阵阵的恶臭，真的扑鼻的恶臭，来看我镜头再拉近，你认为这个是河床吗？这个是河吗？这是河吗？它带了多少的脏污跟恶臭？这个对我们整个桃园的污染，还有这个漂浮的死鱼，又是一条死鱼，看到没有？又是一条死鱼。我真的我这么长的河，30几公里的河哦，这不是只有说今天只有600公尺、500公尺的河，它是36.7公里。我再三强调各位朋友，这一条老街溪啊，住在桃园都知道，它非常攸关这个桃园整个南桃园的这个生态跟这个跟这居民的生活息息相关横越了龙潭、中坜、平镇、大园，然后入海。它总长36.7，但是我真的没有看过这么长的河能够脏污到这种地步，死鱼一片，然后漂流物一片，可以看得出完全桃园市长郑文灿完全没有去整治它，也没有去关心过它。我真的不得不去揭露这样子给大家看，然后再去跟所谓我们韩国瑜高雄的爱河比较看看，真的高雄市民，我真的凭着良心讲，你们真的很幸福，还罢韩。我讲真的，你们要这种像我们桃园这种做表面的市长吗？你看一下我们的河是变成什么个样子，而且讲也没有用，反正他们现在就是，反正认为说有选票的，撒钱的，老百姓能够收买的这些行为动作，才是他们最主要的主轴，不是吗？但是这个真的是攸关环保，人民卫生息息相关的这么重大的老街溪是这个样子。我今天很据实的呈现给你们看，不要说我胡乱讲，我真的站在这边，我都一刻都快站不下去，真的是恶臭扑鼻。OK。